全球新观点提供您理财新视野，观众朋友晚安，我是曾中玉。前美国总统川普卸任之后，外界一直很好奇，他到底会不会在2024年卷土重来，再次出马竞选总统？川普在爱荷华州的首府德梅因发表了90几分钟的演说，他对于各地赶来的万千支持者喊话，誓言夺回美国 ，Take America Back。尽管这一次的演说他没有明确讲到是不是要再战2024，尽管这一次的演说他是把重点放在明年的其中选举，但整场演讲听下来其实更像一场宣誓，宣誓他要夺回白宫。川普还做出一系列的承诺，说美国啊应该要尽速的完成边界围墙，要一劳永逸的结束非法移民问题，而且最好再进行一次诚实的选举。如此一来，他认为美国的状况一定会比现在好很多。听起来他就是把自己当总统给出了一系列的承诺。川普当然也没有放弃任何可以攻击拜登的机会。这个演讲一开始呢，川普就毫不客气地直指现任的总统拜登。他说拜登啊，就任不到一年的时间就把国家给毁了，别说是要带领美国了，根本就把美国这个世界第一强国的地位搞得摇摇欲坠。川普还指了指自己，大大的夸奖了一番，以相当自豪的口吻说啊，自己在任的期间之内，替美国民众创造了多少的就业机会，甚至是疫情的控制，川普都自认他做得比拜登好太多了。那你说拜登哪里做得不好呢？川普说，我随随便便都可以指出一些他的执政失误。第一个当然就是现在各界热烈讨论的撤军议题，他痛斥拜登说，你决定让美军仓促的撤出伊拉克，这完全就是一个非常荒谬的决策。你让很多的美军无端的送命，更让神学士直接接管了阿富汗，而这些都是我共和党在内绝对不可能坐视不管，绝对不可能让它发生的事情。但是你当总统，你就让它发生了，让无辜的美国人送命。再来，拜登入主白宫的这几个月呢，川普觉得美国的社会秩序啊越来越混乱了，不管是非法移民、毒枭或者是暴力犯罪等，哇，层出不穷。那拜登呢，你是一个总统，身居总统的高度，却没有办法解决这种国内的问题，你只能眼睁睁的看着问题越演越烈。而川普也炮轰拜登说，你最主要的一个败笔啊，就是中国人抢了美国人的工作机会。这也是川普非常自豪说他自己把美国的工作机会都固守下来了，因为他非常强硬的对抗中国。那他认为拜登根本不足以来对付，他说现在美国失业率这么高，而且经济冲击的这么惨，都是因为中国非常强硬，做法很有侵略性，但是你拜登根本就软弱无能，没有办法跟中国抗衡，你才会被中国压着打。而川普这场激昂的演讲，好，他对于拜登这个现在这个政绩比较不彰、民调比较低迷的状况来讲，恐怕是雪上加霜。因为川普在发表演讲的地方是哪里呢？是爱荷华州。这个爱荷华州啊，其实大家在看美国的选举历任来都知道，它是非常有名的一个摇摆州。所谓的摇摆州，就是每一次选举在这里支持共和党的人跟支持民主党的人其实50-50%，所以并不是谁的铁票仓。那每次选举的时候，两党都会把重心放在爱荷华州，全力的抢票，希望把这个摇摆州给拿下来。那这也是共和党总统参选人试水温的一个州别。那这一次呢，这个爱荷华州的选民来参加川普的演讲，从现场的状况看起来反应相当热烈。那甚至事后做出一些民调，发现川普展现了高支持度哦，甚至呢这个民调比他卸任之前还要来得高。那外界就在猜了，是不是川普的基本盘
其实并没有崩跌。那共和党的选民其实希望他能够重新再回到白宫呢？以前川普当总统民调很低的时候，共和党的议员都不希望他来站台，免得被带衰。但是呢，川普现在的高人气反倒让很多想寻求联合人的共和党议员争先恐后的希望川普能够来为他站台，来为他背书。而且这一次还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共和党里面有几个本来想要角逐下一次总统宝座的议员，看到了川普的高人气之后，好像打退堂鼓了，因为他们担心如果继续出风头，继续跟川普作对，那是不是自讨苦吃？那我就继续依附在川普的羽翼下好了，这样子可能才能在共和党里面继续的吃香喝辣。虽然川普还没有把话说白，他到底要不要参选下一次的总统大选，可是呢，的确有不少的小道消息都说川普啊真的动心了，他曾经两度有这样的念头，但最后都被他的幕僚给劝阻了。一次是拜登政府陷入了阿富汗撤军的乱局，一次是美墨边境发生了移民危机的时候，而现在呢，似乎从川普的团队来讲，他们选择了一种保持若隐若现的参选态度，不说明，但是也看得出来他的企图心。那这样的态度，除了可以顺便压制一下其他想要参选的共和党人之外，还能够有利于川普把他现在身上正在调查的案件，比如说有一些政治性的案件啦，或者是先前针对他在当总统的时候涉入的一些疑云，哎，是不是能够引导把大家的目光往这个所谓脱罪脱身这个方向来走。所以像美国政治学的教授他就分析了，他说其实啊，早就已经有很多的金主们蓄势待发，就等川普宣布参选，他可能就要加入川普的阵营。那川普如果真的要参选，当然还是得按照正常的机制来，先通过他们共和党的党内初选才能够提名。那除了川普之外，谁可能是川普的党内对手呢？川普曾经自己说过，他说啊，如果我对上了德桑提斯，诶，我会赢哦。他对上了德桑提斯，川普非常信心满满，他觉得我会赢，而且超有把握可以赢过他的。德桑提斯是谁呢？他是现任的美国佛州州长，而且啊，他最近的声势非常火，选民好像都很喜欢他，人气呢有一点力压川普的感觉。不过川普也不用太担心，因为我们看到美国有一个保守派的政治行动会议，这个会议它是美国保守派人士和各界领袖所举办的会议。那这个会议其实他们在今年七月份的时候曾经做过一个非正式的调查，结果川普依旧是人气冠军，德桑提斯排名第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份民调，好，是不是有个初选的民调，它分成两次来进行。那第一次呢，这个问题里面选项，好，你要选谁，如果共和党提名的话你会把票投给谁。那在第一次的调查当中，总统提名选项里面呢有川普，但是第二次呢则是没有川普，有其他的候选人。好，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结果做出来的第一次民调，就是所有的共和党议员或者是共和党的政治人物想要来参选总统的一字排开，当中有一个就是川普。那这次的民调当中，居然有高达 70% 的选民都会力挺川普。而在这样大军压境的情况之下，德桑提斯他的民调只有 21%。 好，第二次民调的选项没有川普了，就剩下德桑提斯还有其他的候选人。哎，大家看，没有川普可以选了，那我就来选德桑提斯。他第二次的调查当中就坐拥了 68% 的支持度，意思就是说只要川普出马来竞选他们共和党里面的党内初选，感觉上德桑提斯就不是他的对手。而且啊，德桑提斯本来就是川普的铁粉，他曾经说他不会考虑本职以外的事情，也就是他现在只会寻求他的佛州州长连任，所以连川普也觉得德桑提斯不会出来竞选。
看起来川普好像在党内又要打遍天下无敌手了。所以他在前几天呢，这个爱荷华州呢发表了一个半小时的演说，对他的铁粉们喊话，说他要夺回美国。好，刚才我们说了，这个爱荷华州是现在美国最关键的摇摆州之一。那2016年川普选总统的时候呢，就是在这里赢过了对手，而去年选举的时候呢，也是在这里赢过了拜登。美国的媒体就做了这个爱荷华州的民调，发现川普最近的支持率大幅提升，提升到多少？53%哦，比现任总统拜登支持度31%还要高很多。不过川普最近可能要先解决一下他的债务问题。一直以来川普不是都对外说吗，他自己真的很有钱，但是最近的调查他跌出了美国400富豪榜的排行榜之外，而且这是25年以来第一次掉出了这个排行榜。美国最有钱的400个人之内，川普已经被挤入了400名之外。那这个排行榜当中有谁？好，第一名就是亚马逊的创始人贝佐斯，身价2000多亿美元，连续4年称霸第一名。那另外还有特斯拉的执行长马斯克，脸书的创办人佐科伯，还有微软联合创办人比尔盖茨， Google 的联合创办人佩吉，哇，这些人都是赫赫有名，好，占据各界非常优秀非常知名的领袖，当然身价也非常厉害。那为什么川普这次的调查会掉到400富豪榜之外呢？他的资产为什么缩水？还不是疫情害的。疫情期间，大城市的房价都下跌。那你也知道，川普本来就是房产大亨，他的资产里面最多的就是房地产。所以疫情的冲击，房地产的资产下滑，他的资产也因此少了6亿美元。好，疫情期间缩水了6亿美元，所以他现在的身价只剩下25亿美元，而且川普还有巨额的债务没有还清哦。川普最有名的两项资产，川普大楼还有迈阿密的川普全国都瑞尔，都被拿去抵押了。我们就来看一下他的川普大楼当中呢，他拿去抵押了1亿元。那川普只有还了1500万元的利息，到目前为止，这1亿元的本金都还没有偿还，而且在明年就要到期。那川普的个人累积债务总共达到了4.21亿美元，大部分都会在4年之内陆续到期。如果还不出钱，很可能就会影响到他要竞选下一次总统的财力。所以您认为川普真的会参选下一届的美国总统吗？请您将您的想法留言在影片下方，跟我们一起讨论，并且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追踪全球新观点的发烧影片。